学时期汇报演出录像上。吝啬鬼！哎，抓贼！抓贼呀！抓凶手！抓杀人犯！王法有眼的上司，我完了！我叫人陷害了，叫人抹了脖子，叫人把我的钱偷了去啊！我是谁？在什么？他躲在什么地方？他不在那边，在这边。这是谁？站住！还我钱！混账东西！啊！哦，是我自己。我神志不清啊！我不去。我在干什么？哎呦，我可怜的钱！可怜的钱。